跟着小庆学中医，居家防病真轻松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家的小庆老师。那么呢，一场秋雨一场寒，每当呢这个寒热交替的这个季节呀，咱们的小孩呢就是最娇弱，最容易受到伤害的。您看这个幼儿园里面，只要有一个小孩呢咳嗽了，接着就是一传十，整个班级的小孩此起彼伏都是就是不断的这样的咳嗽声。那么呢，在这个入秋的这个季节里面呢，小庆老师给大家带来治疗我们寒咳的食疗方。那么呢，大家要注意啊，这个食疗方呢，针对什么样的咳嗽最有效呢？是针对小朋友受寒咳嗽，尤其呢是在这个夏秋节气之交，这个秋天到了，天气转凉，小朋友呢穿衣服不注意，受了凉之后出现什么呢？咳嗽。流清鼻涕，打喷嚏，然后呢，这个咳的这个痰呢是白色的、清晰的痰。这个食疗方呢非常的简单，而且呢还很好吃。下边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呢这个食疗方呢是怎么做的。首先呢，到水果店里面去买什么呢？买这个柑橘。那么呢，把买来的柑橘，我们呢用我们的筷子给插了之后，放在我们的这个煤气，或者说是你家有炭火，就放在炭火上烤。边烤呢边不断的翻转，直至呢把这个橘子的这个皮外边的一层呢烤得黄焦黄焦的。烤完了之后呢，给小朋友呢就把皮给剥了，剥皮吃肉。那么一天呢，我们可以呢吃1到2次。每次呢大概呢吃2个左右。这个呢烤橘子很简单又很好吃。为什么会具有呢止咳化痰的效果呢？我们都知道呢，这个橘子皮在中医里面呢我们又叫呢化橘红。在烤的过程当中呢，这个化橘红的这个有效成分呢，它就会渗透到我们的这个橘子的这个肉里边。上面的烤橘子的这个食疗方呢，是经过亲测的，效果呢很好。中医里面讲呢，药食同源，生病呢我们不一定呢要吃药，这个呢便是咱们老祖宗的智慧。好了，那么这个食疗方呢，今日呢就给大家呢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呢对大家呢有帮助。跟着小庆学中医，成为自己的家庭医生。到最后不要忘记了帮小庆老师点赞、转发和关注。